主后2025年10月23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荣耀重返圣殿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以西结书43章第10到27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以西结书第43章。了后，迄人带我去院东的门，看咧，以色列上帝的荣光对东边来，伊的声亲像大水热涌哗哗吼，地因为伊的荣光发出光彩。这个异象甲以前我所看见上帝毁灭耶路撒冷的异象，以及我伫加巴罗河边看见的异象相款。我就趴落涂骹，上主的荣光对东门进入圣殿，上帝的神甲我举起来，带我入去内庭。伫遐，我看见上主的荣光充满圣殿。迄人徛伫我身边，我听见有一个声对圣殿甲我讲：“人子啊，这是我的宝座。”是我的脚点，我要永远住伫以色列人的中间。以色列人甲因的君王袂用得，搁因为拜偶像行淫乱，也是因为君王的尸体亵渎我的性命。因将王宫的护顶去挖我圣殿的护顶，搁将王宫的门条去我圣殿的门条，因甲我的中间简单隔一堵墙。因用这个通掩没的事亵渎我的性命，所以我发大受气，甲因消灭。但因袂用得搁拜偶像，搁着将君王的尸体徙离开我圣的所在，我就要永远住伫因中间。人子啊，你着将这个圣殿的设计指示以色列人，互因让圣殿的大细，对安尼袂晓为着家己的罪恶感觉见笑。因若为着家己的行为感觉见笑，你着将这个圣殿的设计款式、出入口所有的设计甲规例、所有的款式甲条例，拢甲因讲。你着伫因的面前将这个写清楚，互因通照这个圣殿的设计甲规例去做。圣殿的条例是安尼：圣殿着起伫山顶，圣殿的四周围是至圣，着画基德。这就是圣殿的条例。这段的寸尺是：这段的基座悬50公分，宽50公分，四周围有盾，宽25公分。第二层基座悬1公尺，宽50公分。第三层基座悬2公尺，宽50公分。露台就是上顶面层，悬2公尺，顶面有翘起来的四支角，悬50公分。露台顶甲宽拢是6公尺，是四方的。基座的长甲宽拢是7公尺，是四方的。四周围有盾，宽25公分。基座四周围宽50公分，将这段的屐仔往东边。这悬的上主对我讲：“人子啊，下面是有关这段的条例。这段做好以后，着伫这段顶面献烧化祭，献祭的火。你着牵一只牛公仔，交互侍奉我的祭司，就是利未支族撒督的后代，献做赎罪祭。我至高的上主安尼宣布：你着摕牛公的血，
抹这段翘起来的四字角，甲露台的四角头，以及四周围捅出来的臀，你着安尼做来结晶这段，予伊清气。你着将赎罪祭的牛犅仔带去圣殿外面，伫指定的所在烧掉。第二日，你着献一只无瑕疵的山羊犅，做赎罪祭洁净祭坛，亲像用牛犅仔洁净祭坛共款。祭坛洁净了后，你着牵一只无瑕疵的牛犅仔，甲一只无瑕疵的绵羊犅，来到上帝面前，祭司着也盐伫因的身躯顶，将因做烧化祭献予上主。连续7日，你着逐日献一只牛犅仔、山羊犅、甲绵羊犅做赎罪祭，这个精生拢着无瑕疵的。这7日内，祭司着逐日为祭坛行洁净礼，予伊清气，甲伊分别做圣。第8日，祭司着伫祭坛顶为人民献烧化祭甲平安祭。安尼，我就要接纳恁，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布：荣耀重返圣殿。伫狩猎的异象中，以西结眼前出现熟悉搁青云的画面。上主的荣耀对东方来，搁再进入圣殿。迄个声音亲像海涌澎湃，迄个荣耀予大地发出光辉。这毋是重建的开始，是恢复关系的记号。上主的荣耀倒转来，伊愿意搁再甲伊的子民相较大。这对传统时的以色列人来讲，毋单单是感动，搁较是震撼，因为因捌亲目睭看见上主的荣耀离开圣殿，代表灵性甲民族的相同评解。当以西结受带到圣殿内院，看见荣耀再临，伊知影这毋是重演过去，是将来的愿望。上帝讲：人子啊，这是我的宝座，是我的脚点，我要永远住伫以色列人的中间。这是上帝主权恢复的宣言，也是上帝赦免伊子民的宣告。前提是，当因袂用得搁拜偶像，搁着将君王的尸体徙离开我圣的所在，我就要永远住伫因中间。安尼，上帝就永远住伫因中间。上帝的同在将来毋是爱啥就有啥的福分，是甲人的敬拜、悔改、生活方式息息相关的应允。上帝荣耀离开，是因为上帝子民的心远离上帝；伊的荣耀重返圣地，是因为人愿意除去偶像，重新尊主做大。这提醒咱，上帝的临在毋是宗教制度的产物，是甲上帝恢复关系的结果。上帝对先知讲：人子啊，你着将这个圣殿的设计指示以色列人，予因让圣殿的大小。对安尼会晓为着家己的罪恶感觉见笑。即句话令人反思：当咱看到上帝为咱备办圣洁佮荣耀的空间，咱是毋是会为着家己生活中的混乱、妥协甲偶像崇拜感觉见笑呢？愿咱会当时常倚靠圣神的带领，诚实面对家己的属灵状况。13节到27节，详细
描述这段的设计甲献祭的礼仪，这毋单单是敬拜形式的恢复，搁较是证明敬拜的核心是洁净，也就是分别为圣甲奉献。一连7天，祭司拢爱洁净祭坛搁献祭，第8天就献上烧化祭和感谢的平安祭。上帝讲：安尼我就要接纳恁。伫一切行动中，上帝上在意的毋是圣礼的数量，是人愿意诚心将心奉献予伊。伫今仔日，咱也常常渴望上帝荣耀充满教会，搁愿伊的神临在伫咱的敬拜、家庭甲社会中。但愿咱是有备好势，互上帝的荣耀充满伫咱。上帝的荣耀是毋是临到，端看咱是毋是愿意除去生命中阻挡伊同在的偶像，包括咱所追求的名利、地位和欲望。愿咱毋是只有观望上帝的荣耀，是会当有备洁净的心灵，互伊入来，毋是简单披上宗教的外衫，却和伊无实质关系。愿上帝的荣耀毋是短暂造访，是永远甲咱同在。默想，我着安怎甲上帝建立荣耀搁美好的关系呢？我着安怎甲上帝建立荣耀搁美好的关系呢？咱来祈祷。主啊，我要悔改归向你，洁净家己，分别做圣。愿你常常甲我同在，更新我的性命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